Hello Atverse 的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汪嘉诚。出场后做的第一件事情是什么？出场后做的第一件事情是坐车。坐车去干嘛？一顿烤肉。Vocal dance rap， 自己最喜欢哪个部分 Vocal。在节目里面我们看到舞台风格非常多，比较性感的 Stop Sugar， 然后还有异域风的竹，自己更喜欢哪一个舞台，哪种风格？我更喜欢义工吧，英雄。比较燃的那一种是吗？和大家训练的时候有没有发生一些有趣的事情呢？有趣的事情特别多，超级多。就是我记得让我笑得很开心的是，在竹的时候，李李不会做那个胯的动作，然后就做得很搞笑，都戳到了大家的笑点。然后因为自己是一个唱跳歌手嘛，那么家里聚会的时候会被要求表演节目？会吧，小时候会，但是我不会表演。从来没有过吗？那么冷酷吗？对啊，就家庭聚会挺少的。就被要求就是 say no 吗？对。到现在为止经历过最尴尬的事情是什么？其实我这人挺容易尴尬的，但是我尴尬觉得没有什么嘛，就还好。别人有可能会觉得有点不知道怎么收场。我记得我上学的时候有一次在操场上去吃饭，然后有一次头上经过一只鸟，便便落在我的校服上，然后大家都看到，就这个挺尴尬。有什么想对粉丝说的话吗？就想对大家说，就是照顾好身体，对，不要太辛苦，然后每天开心，心态要好一点，对。2021年接下来有什么可以透露给大家的计划吗？没有，一点点都不行。之前说的那个28天瘦身宣告失败，在这边跟大家说对不起。所以计划是再挑战吗？计划会再挑战，会延长，对，但是有瘦的，对，只不过一下子瘦的那么夸张是有点难度。然后最后我们来做一个高难度的动作，左手戳脸，左手戳脸，闭上你的右眼。想要了解我的更多资讯，就请关注 Atverse 吧。